control curve 啊，这边早上刚应该先下载，我错了，save，好，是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可以，那直接下载就好了，不用在那边等它。再来呢，这个东西下载以后呢，第一个要解开来，放在玛雅的两个资料夹吗？还是一个资料夹？我看啊，应该是一个资料夹。这边呢，先解压缩，所以按右键以后选 7-zip 解压缩档案，确定。它解到哪里去了 ？OK，Control Curve，OK，看到了。我想要奇怪，哎，怎么不见了？再来呢，就整个资料夹全部拷贝起来，然后放到文件玛雅。文件玛雅 project，等一下是 project 吗？应该是 script，OK，script，贴上，很好，贴上以后要干嘛？贴上以后要是这段字吧？我看啊，这有点啰嗦，在 script editor 里面，哦对，打这段字，所以我才会先打。哇，我好聪明，等一下。Ctrl C，然后回到玛雅 打开我们的，哎，这个我刚刚有做什么吗？我都忘记了，看一下，因为我要确定一下，OK，没关系，那可以，打开 Script Edit 啊，一样，Window General Edit 里面的 Script Edit，Ctrl V 贴上，然后再 Ctrl 空白键执行。啊，他说什么？Move to，不对啊，这应该会出来才对啊。再一次好了，Ctrl 空白键，不对，Ctrl 加 Enter，我在讲什么？Error，为什么 Error？我看一下，Ctrl Curve Mask Scripts，完全没错啊。哦，等一下，贴错地方了，贴到Python，哈哈哈，等一下，这个剪掉，OK，因为它是蟒蛇语言，然后弄错了，OK，Control Enter，Oh yeah，出来了。所以这个呢，好用在哪里？就是说你需要任何控制器呢，你都可以直接按一下，噗滋就出来了。你看，Cube Curve，然后你可以选个颜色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怎么出来啊？它有出来吗？没有，double click 嘛？哎，真的也是 double click，然后设一下它是红色，哎，可以耶，对不对？太久没用了，忘记了，哎，对吗？就是这个很方便的一个工具哦。所以你看它的形状很多，就不用自己画了。OK，好，下一个，这个曲线你们到底会不会画？知道这个意思吗？这个叫 CV curve，有画过吗？有哦，会，那就好，继续下一个。OK，果然都会忘记这些事情。哦，我不知道你们学过没有啊？对，Gupy，那你们这都学过，我就赶快哔哔哔哔哔哔哔往下。啊，这也讲过了，就是 Illustrator 档也可以进来来。OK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要画一个像这样的控制器。好，那这边有适合的吗？其实也可以，哎，这里有 Full Control，要不要换个胃口？不然每次都用那个。和尚跟讲义又不太一样，好尴尬啊！看，对啊，这边可以做一个角，感觉蛮有趣的。你们要换胃口吗？啊，算了，这样怕，等下做不出来怪我。真的吗？哦，好，那不然我按按看好了，这边这样点两下，我们换个胃口试试看也好。不然每次都用同样的方法有点无聊。这边呢，现在就是 V 按着不放贴附点，那这边可以把脚直接缩放吧？应该可以这样子。再来呢，你可以看到这个东西呢，应该是这个东西这个地方啊，先删掉 History。控制器呢，尽量都先做这件事情，Delete by Type，不要 Delete All by Type 啊，All by Type 就完了，就很多东西就是一并就挂掉了，因为rigging 啊，骨架控制器必须要保留 history 啊，但是有些东西
是不需要保留 history 的，就要删掉。所以我们要 delete by type，就是只选到我们这个物件的 history 做删除的动作。那这边呢，东西都要归零哦，它的移动、旋转、缩放这些东西都归零，所以要务必要记得控制器一定要执行：一、删除历史结构；二、归零。归零的话是这个 freeze transformation，它就会归零。所以它的 translate、rotate、scale 这个东西就都归零，可以吗？Quick, OK，好。再来。哦，对，我们的控制器中心点要移到脚踝哦。所以呢，现在呢，先切到移动工具哦，W，切到移动工具，再来呢，按 Insert，切换到修改中心点的模式，贴附点，哦，贴附点要打开来，这边的拖拉。修改中心点，再来呢，再按 Insert 一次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再把贴附功能给关闭，去旋转看看，你可以看到它中心点现在就是正确的位置了。OK，为什么我要做 Tear off Copy 啊？这个功能其实是顺便跟你讲一下了，其实这个还蛮好用的，就是在 Mar 里面呢，Ctrl 空白键画面会满版。另外一个也不错的方法是 tear off copy，其实蛮爽的，就是可以这样子，有没有？就是超级大满版，对，就有的时候你要看一些东西的时候，可以用这个功能。tear off 就是这个视窗真的就被剥出来，所以原来的地方就会换别的视窗，所以我其实蛮喜欢用 tear off copy，某些时候其实蛮好用的哦，tear off copy。哎，继续。好，这边呢，现在啊，这个曲线呢，可以叫做 left control，然后呢，开始加一些参数进去啊。因为贼像呢，这个控制器要控制脚的关节，所以我们现在一直使用这个指令啊，modify add attribute 这个地方也可以啊，也可以加属性。那这边呢，第一个先加 heel rotate，我看一下 heel rotate SYZ，然后 ball rotate。还有加上 toe rotate SYZ，那为什么是这样呢？我们先来看一下，这个是我们的 heel joint 脚跟的关节啊。脚跟关节呢，它的 rotate X 可以造成这样的效果，rotate Y，rotate Z，所以都用得到。再来是 ball rotate 其实只有一个功能啦，就是做这件事嘛，就是它要，等一下，我现在选错关节了，我要选到逆向关节啊。ball rotate 就是这样嘛，对吧？所以它只有一个轴向，那再来呢是你的 toe rotate，这个还是从这边选好了，这边是逆向关节的脚尖，所以它会有 S 轴、Y 轴跟 Z 轴的动作。OK，那现在呢，先把控制器选起来，先改名字哦，left，left，啊，底线好了，foot。Control，OK，少打一个 O 吗？顺便跟你讲一下，这名字其实可以控制长短哦，显示的长短在哪里啊？Channel name 吗？对，很好笑，Nice long short，有没有？Long，刚刚在哪里啊？在这边，short，有没有？哇，你看多简洁啊！TSTYTZ，呵呵，对，然后再来是setting channel name，nice，OK，这是 nice，OK，好，那现在开始加那个属性哦，你可以从这里加，跟从那个modify 的 add attribute 是一样的功能，一模一样。那你也可以这样直接 tear off add attribute。等一下，我在选什么东西做？Warning，OK，、okay, 应该是这里了。控制器哦，这边的第一个是 heel，rotate 底线 X，然后就 eight。而且我这个字啊，我可以这样子拷贝一下，实在懒得打那么多次啊。eight，y，eight，z，eight，所以这边就多 heel rotate SYZ。再来是 ball rotate，OK，、
再来是 to rotate SYZ to rotate 先拷贝啊，Ctrl A Ctrl C 向右方向键这边打个 X 8，它都是 float，就是有小数点的哦，float 小数点的。那 integer 在这边啊、哦，正就是整数嘛，然后还有字串啊，还有向量啊，还有布林运算啊，8。哎，我打的变满版哦，哦，好吧，就这样子吧，可以管他的，他还可以事后改了，Ctrl Z。所以 to rotate SYZ，bo rotate，还有 heel rotate SYZ，OK。下一步，哦，这个就复制出来嘛，然后一样就是丢到另外一边去贴附啊。OK，Alt Tab 这边呢，第一个先复制哦。那复制的时候，应该有个 duplicate spatial 吧？我看一下 duplicate spatial 是不是可以设 S 轴直接负一啊？负一。copy parent word group under word group parent，好了，不管，先这样按好了。那我看一下 outliner 啊，我怕有问题。诶，没问题啊。那这边呢，再切到移动工具啊，V 按着不放过去。那这边呢，要命名改一下，因为它是 right foot control。而且呢，因为它可能有 history 在啊，所以 history 要 delete by type history，并且呢做 freeze transformation。OK，所以我现在呢左右两侧的 foot control 呢，它的属性加完了，但是其实它有些属性要锁死啊，这个等一下再讲，我们先看一下。这我刚刚都做了。这是什么？OK，所以现在先把 IK 加到这个图层，叫 Untouchable 图层。所以你可以在画面上做一件事情啊，Show None Show IK Handle。那 IK Handle 就这一些嘛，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一群 IK Handle 加到一个新的图层，用这个指令 Untouchable，要不然你要叫 IK 也可以啊，Untouchable。那显示的模式就是，就算打开来看得到，但是也摸不到，就是 reference 好了。那 visible 可以取消，save 可以换个颜色清楚一点的，这个好了，save。那如果打开来，就会颜色应该蛮清楚的。诶，怎么是这么深呢、啊？哦，因为 reference，对，赞哦，OK，取消，OK，好，下一个。好，先做到这里好了，免得你昏倒啊。已经好像蛮多东西了哦。哎，对啊，随时受不了了，记得讲一下哦。我很好说话的。对啊，不然真的这个睡着了就不好了。这个，我要跟你说，所有的学生在学 rigging 的时候，几乎是。